次改造的这户人家有点奇葩，将近220平的超级大户型，居然连一家6口人都塞不下。设计师郭友上门勘察时发现，业主李先生的家是标准的5室2厅，无论是客厅的面积还是卧室的空间都相当充裕。然而李先生却表示，由于他的父母占了一个房间，上大学的妹妹也占掉一间，导致他跟老婆孩子目前只能住在剩下的最后一间客卧里，挤得飞起。郭友听完满问号都是脑子，不是哥们儿，这不是还有2间房吗？就算老2口年纪大了要分房住，房间也是完全足够的呀。这时李先生告诉设计师，这2间房其实是聚餐的包间。原来李家是烹饪世家，李先生的父亲老李更是一位5星级酒店的大厨，耳濡目染之下，李先生也成了一位美食发烧友。父子俩天天在家里捣鼓各种新菜式，而且经常在家里开宴席，邀请亲朋好友以及同学同事们过来试菜。为了不影响其一家人的生活，他们在中间砌了一堵隔墙，把房子一分为2，一边是美食区，一边是生活区。而在老李父子食不厌精快不厌细的追求下，李家的收纳情况只能用1个字形容，那是纸香皮香食品香，鸡肉牛肉山猪肉，蒸锅炒锅高压锅，娘酒白酒虎鞭酒，家里的东西堆的那是夏侯惇看路易16，一眼看不到头啊。随后郭友还注意到，由于老李小李平时酷爱捣鼓美食料理，所以家里总是囤积着各种各样的食材，冰箱不仅不够放，而且还经常串味儿，相当难受。最后设计师还参观了北侧的生活区，这边除了采光昏暗、墙面发霉、设施老旧这些小问题外，更惨的是防水防了个寂寞，1个星期有8天都在漏水。看房结束后，郭友向业主征询新家的改造意见。李先生表示，一方面父亲岁数到了准备退休的年纪了，同时孩子也逐渐长大，需要独立空间了，所以他决定将家里的几个包厢进行重组，除了要为孩子增加儿童房外，还要提升各个房间的舒适度。不过李家毕竟是美食世家，所以餐厨区的功能必须要进行保留升级。接下任务后，郭友第一时间回到工作室绘制新家的设计方案。他首先将李家生活区和美食区之间的隔墙打通，随后将客厅和客房 A 合并，打造成一个无敌大客厅。另外的客房 B 则改为孩子的独立卧室，同时新增一个卫生间，直接形成主卧和儿童房2个套间。方案交定后，施工队第一时间对现场进行清拆工作。针对李家各种生鲜食材囤积且冰箱经常串味的情况，郭友特地为他们定制了海信璀璨优系列冰箱，超强的 DBD 离子主动除菌净味技术，全天候主动巡航，搭配冷藏冷冻的独立双系统4循环，彻底解决业主家食材串味的烦恼。此外，它还有12年超长质保，今年零更新也成为了海信品牌新品更新大使。同时，它更是2025非法世界杯的官方冰箱，安全感直接拉满。随着室内防水、瓷砖拼贴、墙面粉刷以及柜体组装工作一一结束，本次改造正式落幕，直接快进到最刺激的收房环节。经过改造，新家的客厅空间比之前几乎大了1倍。一方面能满足业主平时休闲观影需求，另一方面也满足了会客泡茶的功能。阳台纳入客厅后，整个公共区域瞬间变得无比通透。新家顺属第一个房间是李先生的主卧，环境温馨，色彩淡雅。房间自带的主卫充满现代化气息，智能镜柜、智能马桶、智能花洒等一应俱全。过去跟老婆孩子蜗居逼仄小房的苦日子终于熬到头了。郭友抵达新家后告诉业主，他给每间卧室的窗户都安装了断桥铝双层真空隔音玻璃，晚上睡觉静静的美美的。地板通铺了高级柔光砖，并用环氧美纱做了美缝，好不好看先不说，脚感是真的好，就算不穿鞋跑起来也很舒服。客厅的边柜不仅颜值高气质佳，台面还预留了磁吸插座，哪里需要用电就往哪里插。考虑到李家之前的收纳极度混乱，郭友特地为新家玄关打造了大量的柜体，包含换鞋区、衣帽间、行李区等功能。此外，他还在新家的上下左右增设了各种各样的墙柜、壁柜以及组合柜，未来业主就算有再多杂物也能实现收纳自由了。至于新家的书房更是得到了史诗级增强，灶台鸟枪换炮的同时，上下的立体橱柜也对锅碗瓢盆和调味品做了分类。60厘米纯平全嵌的海信璀璨冰箱，一方面节约了使用面积，还兼顾了美观性，保鲜性能这块更是相当出众。真空活动舱设计加真空保鲜加耦合磁场保鲜，能轻松实现真空分子级锁鲜。而最头疼的肉类储存问题，在这里放7天依然优于1级鲜
国标。对于平时要在家里试菜，还经常要腌制各类食材的业主们来说，那真是妙妈妈开门，妙到家了。最后，郭友回到儿童房，给小宝贝送上了一片星空顶作为收房礼物，以后可以根据孩子的喜好自由切换主题。本次改造硬装花费26.9万，软装18.3万，共计花费45.2万。各位小伙伴，你们怎么看？